大家好，我是老莫。加了泡打粉，馒头总是蒸不好，又塌又起泡。蒸玉米馒头怎么蒸都蒸不好吃，又该怎么做？这个视频跟大家详細分享一下。蒸玉米馒头咱們要用到白麵粉和玉米粉，這兩種粉呢是2:1的比例。咱們今天用的是200克中筋粉加上100克玉米粉，這樣配面咱們後期揉面比較好揉。放酵母還有一個技巧，咱們麵粉越少放得越標準，麵粉越多就要減量。這裡是3克酵母，白糖準備6克，白糖只是跟酵母提供養分。然後泡打粉準備1.5克，也就是每100克放0.5克。然後溫水準備160克，稍微多一點，因為玉米粉比較吸水。接着咱們詳細說一下關於和面。做玉米面馒頭有3種和面方式，第一種呢是純玉米粉，第二種就像咱們今天這樣，第三種是3:1。3種配面方式由粗、中粗到細膩3種口感。另外咱們放泡打粉的量一定要注意好，不能放得太多，放得太多會影響總體口感。另外就是放酵母量，咱們面粉越少放得越標準，主要是讓它的發酵速度保持正常。面粉越多就要減量，如果不減量，咱們在後期操作它會發得更快，咱們沒做好它就已經發了，這就是問題點。這樣配面2種面粉混合勻之後，它呈現微黃色，這時候咱們就可以直接和面。和面的時候大家要注意，因為玉米粉顆粒比較粗，它吸水性呢也會更大，所以準備水一定要稍微多準備10克，也不要一次性把水倒完。咱們倒完水之後，先把它攪成絮狀，也就像咱們畫面中這樣，攪拌的時候哪裡有乾粉就往哪裡倒點水，把它全部攪勻。攪勻之後，咱們在揉面的時候會呈現這樣的情況，到最後乾粉還比較多，這種情況咱們把剩下的10克水直接撒在上面，像這樣，然後呢就攪拌一下，把剩下的也攪拌成這樣的絮狀，咱們直接就可以揉面。這樣咱們做出來的面團水分也會比較勻，也能很快的把它揉為一個整體。揉好之後的面團咱們像正常一樣直接包起來發面。發面的時間呢要根據溫度來決定，但是發酵好之後大家一定要看一下這個狀態，尤其是加了泡打粉之後，大家仔細看這樣的一個狀態，咱們掰一下它裡面呈現這樣的蜂窩就可以了，千萬不能讓它發的又軟又稀，那就說明有點過。咱們不管怎樣去操作，它都會出現起泡、死面這樣的問題。咱們這個玉米面團發好之後，直接像這樣簡單揉製就可以了。因為玉米粉顆粒比較粗，很容易就能揉光，所以不要長時間去揉，容易把面揉死。假如把面團揉得太死，咱們2次發酵很難發到位，它裡面總會有一點發不好，就會出現問題。另外一個重點，咱們放了泡打粉之後，下這個劑子大小千萬不要差距太多。如果說差距太多，它受熱快慢，包括它的發酵狀態都會直接受到影響，就會出現很多問題。另外咱們作為玉米饅頭一定要注意揉製的時候不要太大力，因為玉米麵揉製越大力，咱們表面的裂痕越多，所以咱們簡單揉一下，直接像這樣來回的推2下，它表面排列的就會比較勻，表面呢就看似比較光的一個狀態，這樣就可以了。直接像咱們平時做饅頭一樣收好，大家可以看到它表面呢排列的還是比較好，看似比較光的一個狀態，這樣就可以了。因為咱們這個配面做出來之後呢，它表面是顯示粗糧的一個狀態，咱們吃起來粗糧味也比較濃。如果大家想讓它比較光，就是3:1的配面，咱們做出來就像白饅頭一樣光。饅頭揉好之後，咱們直接放到蒸籠裡，放入蒸鍋去發酵。2次發酵這一步咱們之前講過很多次，一定要注意好它的發酵狀態，不能發過也不能欠缺，尤其是放了泡打粉之後，大家可以看一下這個狀態，咱們輕點一下，它能緩緩的浮起來，而不是快速的刷一下回來，那樣就不行，那就有點過。咱們直接蒸的話，它就會出現起泡，包括疙疙瘩瘩，表面有坑這樣的情況。像這樣緩緩浮起，咱們直接上蒸鍋，因為咱們之前用的是溫水發面，所以咱們直接溫水先開小火，讓它的氣先升上來，然後再改成大火。蒸製的時間22分鐘就可以，
大家可以看，這饅头就算蒸好了，而且玉米味儿还特別濃，吃起来呢還是粗粮的感觉。咱們在家裡制作玉米饅頭，要想吃什麼樣的口感，提前想好，中粗也好，粗也好，或者是細也好，就按那樣去配面就可以了。另外，咱们放泡打粉一定要注意好发酵的狀態，发酵狀態发不好，咱們饅頭怎樣蒸它都是不好的一個狀態。好了，咱們今天的視頻就到這裡，咱們下期視頻再見。